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呢，依旧是咱们的救世主之路系列。今天要登场的二期是谁呢？我去，后期放错了，赶紧的换一个。大香蕉。大香蕉，一条大香蕉，你的感觉真的很奇妙。没错，就是我们的假面骑士巴龙。假面骑士巴龙呢，是凯武中的二期，也是凯武 TV 中的最终 BOSS。变身者呢为这个驱蚊械斗，使用这个战级驱动器进行变身。主题呢为这个西洋风铠甲。巴龙的基础形态呢是以这个香蕉长矛为武器，做这个突出的战法。同时，铠甲方面呢，与那个具备重甲与力量著称。说到剧情呢，有一说一啊，我就觉得这个咱们械斗干光石那一段是真的爽啊！咱械斗一点也不惯着他光石，教他做人。但就是大结局的时候吧，有一点可惜。OK， 看回表盘主体。表盘主体呢是这个香蕉的黄色，只能说是对于水果这一元素致敬是有一点点的。然后盖子上呢是红色，和这个巴龙这个基础形态面部的红色铠甲是比较贴合的。按照惯例，接下来听一下暂停音效。OK， 这个变身音效还是很好听的啊。然后呢，联动一下时空驱动器，长按进入驱动器模式。OK， 到这里呢，本期视频就正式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鼓励和支持。这里是 TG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